我继续给大家拍视频啊，我现在所拍摄的呢主题还是这座特大桥，然后这个方向是向西的方向，然后呢前面不远啊，大家可以看见，隐隐约约能看见前面就是朱龙河的新河道。我现在所在位置呢是在雄安新区这个高阳县的龙化乡啊，龙化乡，然后呢这儿有一座特大桥，就是这座是什么呢？是金石高速啊，横跨雄安新区的一条高速公路，通过了雄安新区的龙化乡，然后呢有一座特大桥，然后我准备给大家拍一拍近景。这儿呢，上边不远处就已经到河堤了，那边呢还有大概比这个长度差不多的或者短一些的这么一大段的这个箱梁结构的高架桥。再看一下，给大家拍拍下边，很震撼啊！这个据说是双向六车道设计大桥，看一下。啊，看一下上边的，就是不断有车在来回跑，在拉这个渣土。看一下啊，给大家拍一下底下，哎呦，多震撼，是不是像房一样？再看一下底下，有人可能要问说，为什么要修建这么多的那个箱梁结构呢？现在已经有点拢音了，是因为这儿是属于马棚店的一个泄洪区，以后白洋淀要扩大，这边很有可能会有水啊，很有可能。看一下这一根一根的柱子，这投资没个七八亿，具体没有查资料，但是如果投资没个七八亿，估计下不来。看见没有，这么粗的柱子。啊，跑了又看一辆混凝土车过来了啊，给大家再拍一拍远景啊，开了有几十里地的车，就是为了给大家拍一下这个白洋淀的景象啊，大家一定要关注，一定要点赞。金石高速，看见没有？金石高速攻击一队，看一下，看看，像一条巨龙一样啊，像巨龙一样啊，看见没有？我已经开车从那边过来的，已经拍不到了，厉不厉害？这是一个节点工程，如果它竣工之后，那个金石高速明年一定会通车的啊，一定会通车。好的，这个小视频给大家拍到这里。